朋友们，我这个面条脑袋在厦门吃到了一家超好吃的香辣蟹拌面，这个酱汁的调味真的太绝了。和这个拌面绝搭的是绿豆沙阿达子糖水，糯叽叽的，还吃到了经典的海蛎捞饭和乌梅芭乐。藏在巷子口的一家小店，老板说也已经开了20多年了，但是这份面我怎么现在才吃到啊？面条的调味是有放泡面的料包的，每一个面条上都挂着浓郁的汤汁，微微的辣。数了一下盘蟹，大概有3只，是厦门的膏蟹，先炸后煮，而且膏啊非常的厚实，蟹肉超入味的，这个面条真的是吸收了精华，挂着酱汁 Q 弹爽滑又香辣可口。吃完辣辣的面条，再来一碗清爽的阿达子糖水，绿豆是熬煮成有点开花的状态，吃起来沙沙的，阿达子软糯又 Q 弹，带着淡淡的桂花香。同样很清爽的还有椰子冻，冰冰凉凉的又带着椰香，真的很适合厦门的夏天，还可以用竹签穿成串，边走边吃。现炸的虾酥酥脆脆的，沾着底部泰式的甜辣酱，酸辣口酸甜口的酱汁一下就打开味蕾了，搭配炸虾吃一点都不觉得腻。厦门做海蛎捞饭的小店很多，但是他们家我觉得海蛎给的是最多的，而且每一颗都很饱满。下面米饭是有点湿的咸饭，吃起来又鲜又糯香。来厦门玩的话，他们家的姜母鸭也不踩雷哦，是每天现焗的，卖完就没有了。每一块鸭肉都浸透着姜的香气，非常的下饭。鸭肉很湿又不柴，干香的姜我觉得比鸭肉还好吃。想吃海鲜的话，就点一个简简单单的蒸海鲜拼盘吧。他们的海鲜都是从这个大池子里捞出来的，特别新鲜，用最简单的清蒸就能吃出最原始的味道。底部的豆腐也很好吃，吸收了海鲜的汤汁啊。厦门的小吃的话，炸猪肉和蒜香排骨都还不错，排骨炸得很干香，吃起来很有嚼劲。他们的这个5香条里面肉真的非常多，一口下去是满嘴都是肉。吃饱了我还打包了一份乌梅芭乐，边走边吃。这个季节的芭乐啊，非常的清甜又绵密，和酸酸的乌梅最搭了。你们如果有来厦大附近的话，不要错过这条小巷子哦。